台北市今天传出至少新增3例本土确诊，桃园航警案19763日前曾经到北投载女儿回家，却隐匿足迹，现在也发现女儿确诊，她工作的北投饭店紧急停业。而另外新北市设计师相关传播链昨天确诊的案19816，家住北投的50多岁女性 CT 值只有16，2月10号就有咳嗽等症状，还是到处趴趴走，有多达15个足迹。今天再筛出了接触者2人阳性 ，CT 值都低于20。北市金站威秀跟明耀百货也宣布暂时停业。一早，明耀百货贴出紧急公告，宣布要停业1天。另外，金站、威秀影城同样宣布配合中央防疫政策暂停营业，因为传出又有确诊者足迹造访，台北市疫情再扩大。一名房屋代销人员因为跟新北设计师同时段用餐而染疫，16号代销人员的2名同事也确诊，其中按19816家住北投的50多岁女性 CT 值只有16，如今再传出她又传染给2名接触者，而这些新增的确诊者 CT 值同样也很低。应该有一起聚餐，也是同事，他们的活动还蛮多的。这名案19816早在10号就出现咳嗽、肌肉酸痛等症状，却还是没警觉。从6号到15号去过2间银行、5间餐厅、面包店，还有南门市场、钱柜 KTV 以及霞海城隍庙、大龙洞保安宫等多间庙宇，已经公布足迹的就有多达15处。个案病毒量高、传染力强，也让大家很忧心。足迹的部分，我们还是会比较严谨的来处理，行踪还真的蛮多的。所以这点是我们昨天到跟他同仁又毛到身上。另外，日前确诊的桃园航警案19763，2月13号曾到过北投，载女儿返回住处，却隐匿足迹，挨罚6万。如今女儿也染疫，这个部分我们也觉得有点生气哦，就是他没有讲他们的接触，所以匡列的时间有耽误了一些。那他在饭店工作，所以他的确会接触到一些消费者。平静好一段时间的台北市疫情再延烧，确诊个案足迹广，还有人故意不报，也成隐忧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